接龙这位男子，他带着怀孕的老婆去吃宵夜，不过突然间居然有20多人突然冲出来拿开山刀来砍人。男子什么都没想，奋力保护老婆，背部因此被砍了非常多刀。右手包着绷带，虚弱的躺在病床上，怎么会伤得这么重？原来4号凌晨，这名简姓男子与友人在大街上无故遭人砍伤。我们在前面，然后之后面就一群跟他们两方的马打起来，然后之后他把我朋友他们踢下车，然后之后我为了要救我那个朋友的那大肚子，然后之后才伸手去挡那一刀。事发当时，简姓男子与一对柯姓夫妇出外吃宵夜，而且朋友的妻子还怀有身孕，没想到骑车经过基隆市中山路时，遇到附近卡拉 OK 酒客的斗殴纠纷遭受波及，柯姓夫妇被踢下车，先生在情急之下还大喊“别打我老婆，她已经怀孕了”。事后他们到急诊室就医，所幸怀孕太太并无大碍，先生背后遭砍伤，缝了11针。而简姓男子为了保护朋友，右手韧带也遭到砍伤。 但急诊室的外头疑似是嫌犯的友人，一度企图纠正，大闹急诊室。在警方赶到后驱离，在现场警方查获了4辆疑似嫌犯的机车，机车还用口罩遮住车牌，相当可疑。现场经查之后有4、5台机车，钥匙已经插在那个钥匙孔上面。那警方当场将这几台机车当场查扣，那并通知 车主，当然说明。目前警方正调阅监视器画面，查清斗殴群众身份，到底情况是如何，还有待警方厘清。记者谢云林，基隆采访报道。